在暑假期间，有不少的营队在各偏远地区的学校进行暑期的活动，而在玉里镇的长良国小，则是来了一个特别的团队，由不同的艺术结合在一起所进行的舞蹈生态系创意团队，就在长良国小教导小朋友生态以及舞蹈的观念。听着老师的口令，执行每一个动作，不会害羞的跟同学还有老师互动。原来这是来自不同地区的艺术创作者的舞蹈生态系创意团队。今年暑假来到长良国小，一个以舞蹈和不同艺术形式为自然发声、与大自然共舞的艺术团队，把舞蹈跟自然结合，小朋友们觉得很开心又新奇。学到很多知识，我喜欢画画。我以前就很喜欢画画，所以我想要跟老师学。在多年的艺术创作、展演和教学的经验之下，将累积的艺术能量分享给更多的孩子。而在教学资源相对少的东台湾而言，团队的艺术家们希望透过永续、非一次性的交流，将累积的艺术能量分享给更多孩子，以陪伴而非教导的核心理念，让艺术美感和当地的得天独厚的环境、在地文化，从此成为孩子生命的伙伴，开启自我精彩的丰富人生。偏乡他们其实有很多的资源，只是怎么去实做这件事，所以我们其实主要用一些自然的学习，我们用自然环境，我们来学习自然环境有什么。所以他们做了脸谱啊，然后还有他们的装饰，他们在学校里面捡的落叶或者是树枝，然后回来拼凑。然后他们其实这边很多东西，可是要用什么方式？我们只是可能用点出的方式，让他们去发想说，我想要做一台普悠玛，所以他们就有做101，可是它就是长长的一条纸板。对，所以我们也用了很多回收物，就是它其实可以再生的东西，延续有一点共生的概念。对，参加彭老师这个活动是感觉蛮特殊的，因为他们是专门的那种艺术人员，那他们可以下乡到这里来为这些偏乡的小孩服务。那理想大地这边知道这个消息，是觉得说，因为我们以往在做的这些公益都比较单一的力量，都是由理想的这员工啊，我们自己在做。那这一次是觉得，我们可以跟这些老师啦，跟这些我觉得他们在知名度上还算是蛮高的哈，而且不止在国内，在国外也有点知名度。那我们也希望说，经由这个活动也能够学习一下，他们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在启发我们这些偏远的这些小孩。为期1周的活动课程包含了多元的艺术类型，融合环境与艺术教育，结合在地文化与环境。创造性艺术教育的引导方式等，从艺术家、教师群本身进行的驻地创作出发，以及融合在地文化，像是族群传说、歌舞和田野环境等，鼓励孩子主动重新去认识自身文化和所处的环境，以艺术创作的方式投入情感和关怀，提升对美、对情感、对自我认知的感受能力，以及自我开发的创造力。记者高双双、卓西香采访报道。